家好。那我现在呢，我就是在樟宜海滩公园。那这里呢，就非常靠近樟宜机场，所以也是很多飞机爱好者喜欢来看飞机的地方。那现在呢，大家就跟我一起去这个樟宜海滩公园去看看吧。那我们现在呢，就要过这个桥，然后才可以去到那个樟宜海滩公园。如果大家听得到的话呢，刚刚有一辆飞机呢，就正在降落。然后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桥的两边哈，你看这边都是非常的有原生态的味道啊，还这个海边呢就含有红树林，然后大家也可以看到很多那个小艇在那里，我不知道是不是渔船来的。然后假如转过来另外一边呢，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很多船。这间船是去哪里的呢？这间船呢就是去临近的一个小岛叫做乌明岛的。这个乌明岛呢，就是新加坡本地人去体验乡村生活的一个好地方。这个岛上面呢，就是非常原生态。现在岛上的居民就非常少了，但是还有一些居民在那里。然后这个岛上呢，就野生动物比较多，包括大家可以看到野猪。那这个野猪呢？它而且还是不怕人的，有的时候你可以看到那个野猪跟你是非常接近。那假如大家碰到同样的情况的话呢，就要跟那个野猪保持距离，也不要去吓那个野猪，让它觉得你在威胁到它。那新加坡其实是一个好像是一个开放的野生动物园，在新加坡这里呢，大家可以看到野猪啦、猴子啦，然后还有那种非常珍贵的犀鸟啦，还有各种不同的珍贵鸟类啦。有的时候你说它非常珍贵，但是在新加坡这里其实呢，它也非常的常见，就好像蜂鸟啊这种。翠鸟啊这种在这里都有，而且也在很多地方都可以看到。好，现在我听到有声音，大家看到没有？有辆飞机刚刚飞过，新加坡航空的飞机正在降落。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清楚那辆飞机，这就是为什么有很多那种航空爱好者喜欢来这里呢，就是给那个正在降落或者起飞的飞机呢拍照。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就是那个樟宜的码头。那些去乌明岛的朋友呢，就是来到这里。而据我所知呢，去乌明岛的船票呢是单程是4元，所以来回是8块钱新币。然后我们现在看到这里有一个小小的海滩，然后就也是有人在这里垂钓。那这里的生活呢就非常的悠闲，感觉上有点像马来西亚的，就是生活的步伐会比较慢一点。然后假如大家看对面比较远的地方，那边其实就已经是马来西亚了。然后我们过来这里呢，又看到这里有一片不长的沙滩，那个沙子呢还算比较金黄，而且也不会说很脏，这个水还可以。那现在呢，我们就下去走一下。
那我现在走到来这边呢，就可以看到远处呢有停着非常多的游艇，那些游艇呢就是有钱人的玩具了。然后再过去对面呢，那就是马来西亚。然后我们看到这片海滩呢，虽然说不大，但是它的沙子呢还是比较金黄的。然后我们看到远处，你看还有人在玩那个帆船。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再转过来右边这里呢，我们就会看到有一个人的手，其中他的食指呢正在指向不知何方。这个雕塑的名字呢就叫做 Inscription of the Island。 那我们现在呢就走过去看一下。那这个整个地方呢，大家看一下这个样子的一个画面好不好看呢？好像还不错，对吗？这个雕塑旁边呢就是这一片海滩了，然后我们看到那边已经是那个大海，连接南中国海的大海。然后这边呢是右边呢是有一片椰林。那这时候呢，我们看到有一架新加坡航空的飞机呢正在徐徐降落，大家看到没有？那这个地方呢真的是拍摄这种航空照片的好地方。假如大家以后来新加坡的话呢，可以来这里走走，特别是假如你对航空对飞机非常感兴趣的话，那这个地方真是一个好地点，让你拿着你的长枪来这里拍摄飞机降落或者起飞的照片。然后我们现在看一下这边的海滩，这边海滩上呢就长满了植物哦。然后这边呢就是可以看到长长的金黄色的沙滩，当然这个跟澳洲的黄金海岸是没得比了，那边是比这里更长更加漂亮，而且不会有这些飘上来的这些植物。那这里呢毕竟呢因为它非常靠近马来西亚，然后新马之间呢又有一个非常狭窄的柔佛海峡，所以它就有很多这种植物啊，会垃圾啊，会随水流而飘上来这个沙滩。但是呢大家来这里呢也是有的时候也是要选时间的，比如说你在低潮的退潮的时候来呢，就可以看到有很多有趣的海洋生物。那假如涨潮的时候来呢，那你就看不到这些了。那据说在这附近晚上有的时候还可以看到那个蓝眼泪。那我们看到这里呢还有一些帐篷，那这里呢也是可以合法的露营的地方。那这里呢和附近的那个白沙公园呢都是可以露营的。另外一个可以露营的地方呢就是那个东海岸公园，所以大家在新加坡如果有兴趣想体验一下露营的话呢，就可以来这些地方尝试一下。那露营的话呢是要申请准证的，但是这个申请的过程呢其实是非常简单的，只要在网上申请就可以了。这时候呢我们又看到有一架飞机在降落了，这一次的是捷星 Jetstar， 是不是我们可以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呢就已经看到有两架飞机降落了。这还是因为这个樟宜机场现在只有疫情之前的60%的容量，那假如是可以恢复到100%的时候，大家可以想象
这个飞机起降的会更加的频繁，那大家就可以看到更加不同种类的飞机了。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在那边呢还有一个儿童的游乐场，那假如大家来这里露营的话呢，大人呢就可以一起坐下来聊天，然后小孩子呢就可以去那个游乐场去自由的玩耍，那大人小孩各得其乐。然后假如大家对钓鱼感兴趣的话呢，就还可以来这里钓一下鱼。所以这里是一个非常适合一家大小来这里体验户外生活的地方。但是呢，假如大家要来的话呢，有一点一定要注意，就是要做好防晒，因为这里太阳真的是很猛烈，假如没有做好防晒的话呢，很容易晒伤皮肤，那这是大家一定要注意的一点。那好，我们现在呢就走到里面这个公园的里面去看一下，而不是在海边这边走了。 OK， 那在这里呢我们还看到有水上活动中心，然后也是看到有可以租脚车啊，还有那种四轮车的地方。那假如大家想要尝试这些活动呢，也都是可以在这里来租这间用具来尝试一下。那这个公园里面呢还有完善的那个卫生间，然后也有这个贩卖机，大家可以渴了在这里买水啊，或者买一点零食啊吃一下，都挺方便的。然后我们看到这里它的路都很宽，然后你看非常适合来这里骑车或者漫步，但是呢就是会相对来说会比较晒一点，所以大家一定要做好这个防晒的措施。这时候又有一辆飞机在降落了，大家看到了吗？又是一辆新加坡航空的飞机在樟宜机场降落。那这里的好处呢就是可以看到非常多的飞机起降，但是不好的地方呢就是飞机的起降它的噪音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大的，所以大家来这里除了做好防晒的措施之外呢，最好也是戴个耳塞或者什么之类的，可以降低一下这个飞机起降的噪音。
前面呢就看到有两个码头，这个两个码头的其中一个呢就是新加坡陆军部队的码头。那这个码头的渡轮是去哪里的呢？那就是去德光岛的。那假如大家对新加坡有所了解的话呢，就会知道新加坡的男性公民年满18岁就要服兵役，2年的兵役。那服兵役的最初3个月呢，就会被送到附近的德光岛上做最开始的军事训练。那这些阿兵哥新兵们呢，他们就是在这里坐船去德光岛的。大家可以听到那个巨大的声音吗？那是因为又有一部飞机要降落了。那好，今天呢我就带大家来樟宜海滩公园参观了一下。那大家看到我现在呢就是包得严严实实的，那就是因为呢这里的确是非常的晒，如果没有包得严实的话呢就很容易晒伤了。而且大家现在也听到背景有非常大的噪音，那是因为又有一辆飞机呢在降落了。那这个樟宜海滩公园呢是非常适合大家来这里一家大小休闲一下轻松一下的地方，也特别适合呢那些飞机爱好者来这里看飞机起降的地方，这真是一个黄金宝地啊，可以说。那好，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结束了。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的话呢，请为我的视频点赞以及订阅我的频道，谢谢大家，拜拜。